其实现阶段的一个行情，它其实资金轮动速度会很快，你可能早上看到的消息跟下午的消息、中午的消息不同时间点资金走的不一样。嗯，那我们说现阶段台北股市啊，其实我认为现在这一年呢、啊，还是真正在走所谓的一个大资金行情。去年基本上我们走的是景气行情、基本面行情，因为别人是什么？别人疫情，只有我们可以生产制造，还可以消费。嗯，那今年的状况是大家已经开始陆续在解封，大家也可以生产制造，也可以消费，可是我们台北股市的资金不断的一个啊、呈现一个大的一个吸的一个吸金的一个状况。你看现在开户的人多，交易的人很多，所以操作的逻辑思维就不一样，大资金时代来临，所以它资金在哪里，整片效应就会大涨。今年以来我们看到不管是钢铁、航运、造纸、塑化啊，说是电子族群、 IC 设计，或者是任何你可以归纳出来的一个族群，你有没有发现它都是一整片在涨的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只要有人带头冲起来，其他就会跟着上去涨。哦，那我看到现阶段的一个整个盘势啊，其实还是所谓的三分天下，航运成交量还是占比非常重，钢铁占比非常重，电子占比非常重，这三个族群各占30%，剩下10%。所以啊，早上你看到当电子比重一度低到只剩下17%的时候，那你有没有觉得它已经是窒息量产生？所以你有没有发现聪明资金往这边就开始集中？因为你不可能少到剩17%嘛，所有人都卖出去了，那这个时候你就要去怎么样？就要去留意资金会往这边走。而且我也跟大家一直讲说，第三季是电子的出货大旺季，这是最旺的情况。所以我说你看电子的族群，你们早上我们跟大家在提的时候，我还特别讲到说，哎，如果在这边看，你要先看 IC 设计哦。然后早上跟大家提的创意攻到了涨停板，8261的富鼎也攻到了涨停板，啊，2436的伟全电其实现在还是强涨哦，啊，也是呈现一个强势的一个上涨。那我们再看到今天啊这一块部分的话，车电早上跟大家在说这一波的一个车电带头是顺德，哇，顺德早上就攻到涨停，哇，相关的一个股票里面还有825的鹏程车电、车用整流二极体，那它也带动了像谁啊2481的强茂。还有甚至于是啊3317的尼克森也都开始大涨，还有5425的台办也是。对呀、啊，那你看他们都是涨一整片的，所以资金进来就会大涨。好，那现在有没有一个族群有人在创新高？有，3006的金豪科是不是记忆体在创了这反弹高点、嗯、啊？今年的高点175.5马上就要突破了。好，那你看到最近投信也在买，所以我从这个角度在帮大家在找有没有从这边做一个扩延。尤其是我看到现在这个记忆体，刚刚又达讲到，哇，这个美光其实很看好，而且它的财报获利也非常好，对不对？那股价还没有创高，那这是一个好事，第一，机器。第二个，微软开始正式发布新一代 Windows 11的作业系统，它除了要求要采用 TPM 2.0 还有 UEFI 的安全开机之外，加强这个治安防护之外，在硬体规格最大的拉升其实就是什么 SSD 嘛，没有错，拉高 DRAM 跟固态硬碟 SSD 哦、嗯、那整体的一个容量都会像 DRAM 要增加到 8GB， 然后 SSD 同样的接近增至到大概100GB 哦。所以魔珠常说啊，最近啊记忆体市场持续的一个畅旺，买不到货，真的都买不到货。所以你看今天好，3006的金豪科已经涨停了，这两天开始转强的，不管是威刚还有实权，是这波都转强的、嗯。那我要先去跟大家讲，我们一定要去找相关位阶比较低的。这是我一直强调的一个操作，你布局低，你才有机会赚钱。好，那今天帮他们找到这家公司，它的记忆体模组产品比重也高到98%。哎，重点是它连续12季有赚钱，连续10年有配息，这个都是非常稳健的公司。股价也经过了很长一段时间的一个盘整。那我看到它的一个整个均线是呈现多头排列，重点它股价在季线附近。这才是我觉得最关键的，就是位阶相对低，那你股价在季线附近，只要你的营收获利一调整一转好，再加上市场题材啦，你就会开始涨。好，那我看到我们上一次我跟大家在报告金豪科的价位，大家只记得五月中我跟大家在讲的时候，我说它回到季线106块这附近，季线附近的位置你可以布局，一波先走到140几。好，然后上前两个礼拜它又回到了120附近，今天你看到已经来到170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代号8088的平安，大家一定不要再错过了，因为它这一波已经整理非常久，它在四月底的高点是39.9，现在股价才29.9哦，不到30块哦，才刚刚要突破季线。那当你看到
同族群的股票都已经大涨，那位阶相对低的当然就是机会。而且我仔细去研究一下他今年会受惠到的题材里面，刚刚所说的 Windows 11升级，那这个低院现在本来就在涨价，模组厂本来就都会好，那你再看到3260的微钢已经从季线附近已经慢慢的拉上来了，那你再去看到4967的一个实权也从季线慢慢上来，而且他们所有的都是往上的走，但价格都比较高。那8088的平安，它的价格其实相对是偏低的，那你再来看它整体的一个这个获利状况，人家是一直都是很稳健的获利，那去年全年也赚了1.96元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现象，就是持续的稳健的获利。然后大家也都知道它是一个属于有点类似景气循环股，那很多的公司它的股价波动会很大，但平安的波动相对是低的。我刚刚说过人家是连续10年都有配息哦，那你再看今年第一季的一个营收获利大概3.3毛，第二季开始随着基底价格不断的一个飙涨，获利开始要大幅度的提升，我认为投资朋友应该是在股价位阶低的时候先去做布局，这样子真正才有获利的空间哦。